前猫粮囤的不够，然后猫卡一下子就把所有的猫粮全吃完了，然后双11买的还没有发货，所以这几天猫卡就只能吃我自己做的猫饭来解决一下了。准备了有牛肉还有鸡肉，牛肉很贵，所以它可能只是辅料，然后鸡胸肉为主料。对不起，我太穷了。然后还有虾仁，还有就是一点蔬菜，给它切成小块。还有点虾仁，这样包好之后，然后放到冷冻室里面，就可以给猫卡吃几天了。虽然其实也吃不了几天了，我觉得2天可能差不多。它一天至少要吃4个。对，猫卡饭量很大的。现在准备给，现在是晚上了，猫卡肚子饿了已经。你看你的肉看到没有？但是没熟，你不能吃，还不能吃，好不好？感觉有点少，猫卡的食量大，真的很大，这么多，然后放到这里面蒸就好了。你看，你看，你看。喊你了。为什么猫卡睡觉的时候舌头吐出来了呀？想把它拔出来，看看你的舌头。哎呀，太可爱了你怎么那么可爱呢？怎么那么可爱呀？妈妈那么可爱，可爱。맛이없어서걱정이네요 타는 거.
Six brothers pretending to go to soccer practice when he was really going to sewing class and reading Runway under the covers at night with a flashlight.